坟墓系列因为残暴的剧情设定，一度在世界范围内被封杀。今天故事里那个惨遭男人侵害的女人又来了。话不多说，开始今天的复仇爽片《我唾弃你的坟墓》第3部。故事紧接第1部，美女作家珍妮弗被一群变态男人凌辱后，展开了疯狂报复。虽然复仇成功，却给珍妮弗留下了难以愈合的心理阴影。转眼几年时间过去，惨不忍睹的回忆和梦魇无时无刻不在折磨着珍妮弗。为了开始新的生活，她改名安吉娜。然而这并不能改变什么，过去的经历让她变得敏感冷漠，拒绝和他人有过多接触。就连公司里关心自己的男同事小黑，安吉娜也表现出一副拒人于千里之外的姿态。在他看来，男同事对自己的关心，与其说是出于好心，倒不如说是别有用心。这天早上，安吉娜在晨跑时被一群游手好闲的小混混拦住去路。她下意识地想要以暴制暴，甚至脑补出用枪抵住小混混额头的场景。可事实上，安吉娜只能仓皇逃跑。这天晚上，她坐在站台上等公交，小黑开车路过，想送她回家。为了打消安吉娜的疑虑，小黑表示不是所有男人都是混蛋，结果依旧遭到安吉娜的无情拒绝。后来他无意间看到了心理互助团的广告，决定去一探究竟。这是一种团体治疗的方式，大家围坐在一起分享自己的经历，在倾听和诉说中让受伤的心灵得到疗愈。参加互助团的人大都是女性，她们几乎都受到过侵犯，这让安吉娜找到了组织。可当团长让她分享自己的故事时，安吉娜却没有勇气撕开内心的伤疤。中场休息时，一个戴眼镜的大叔走了过来，他主动和安吉娜聊起了自己的女儿。说着说着，眼镜叔哽咽着离开。从团友马拉口中得知，眼镜叔的女儿曾被暴徒侵犯，绝望之中，女孩选择了轻生。马拉看起来特立独行，但是和安吉娜却很聊得来。回家路上，安吉娜再次遇到小混混，就在她被对方缠着不放时，马拉出面解围，对着小混混就是一顿出口成脏，直接把对方整无语了。马拉带着安吉娜离开，他还让安吉娜不要放在心上，说男人都是下半身思考的动物，之所以变蠢，就是因为他们把脑部的血冲到了下体上。两人来到酒吧消遣，提起男人，马拉充满敌意，他宁愿相信这个世界上有独角兽，也不相信有好男人存在。尽管参加了互助团，马拉并不认同团长的那一套，一天到晚只会说宽恕之类的废话，真想得到救赎，还得是复仇。所有受到男人侵害的女人都应该学会在汤里下毒。马拉之所以这么极端，全是因为前男友，他无数次虐待自己。马拉报过警，但警察什么也做不了。崩溃的马拉甚至多次做出伤害自己的举动。第2次互助会上，女孩凯西讲述了她的经历。7岁那年，他的父母离婚了，没过多久，母亲再婚。然而，继父罗恩却是个十足的变态，在凯西很小的时候就凌辱了他。更让凯西绝望的是，母亲根本不相信，以至于过去这些年，凯西不得不继续和禽兽住在一起。如今参加互助团，也不敢让母亲知道。事后在酒吧里提起凯西的遭遇，马拉愤愤不平，被吓怕的女人都不敢站出来对抗施虐的男人。可悲的是，这种现象像流行病一样到处都是。他认为只有杀死这些狗男人，苦难才能真正的结束，忍让只会助纣为虐。坐在旁边的男人听到马拉的话，露出轻蔑的笑容，说女人天生就是男人的玩物。此时的男人还不知道，正是这句话给自己带来了麻烦。3杯酒下肚，男人醉醺醺地离开酒吧，安吉娜和马拉偷偷跟在后面。当男人在楼下准备开门时，马拉突然扒掉了他的裤子，场面一度十分尴尬，男人更是直接吓尿了。小小的恶作剧却让两人激动坏了。这天，安吉娜和马拉结伴逛超市，各种物件此刻在他们眼里都变成了戏弄男人的工具。显然，上一次的恶作剧让两人尝到了甜头，内心暴力的欲望也在无形中渐渐滋长。在马拉的鼓动下，他们的复仇事业开始做大做强。第一个被他们盯上的人便是凯西的继父罗恩。出门前，母亲甚至让凯西和罗恩拥抱告别，而这一幕却让车上的马拉感到无比恶心。他恶狠狠地说道：“有些人就应该被狠狠地恶整一下。”凯西不够强大，需要有人替天行道。
两人跟踪罗恩来到他工作的地方，亲眼目睹他对女同事伸出了咸猪手，对方却不敢反抗，只能躲避。马拉已经观察罗恩好几天，知道他每天中午都会回家一趟，于是他和安吉娜提前蹲守在停车场，等到罗恩出现，两人蒙住头，抄起铁棍把罗恩打得头破血流。以为遇到抢劫犯，罗恩吓得赶紧交出钱包。马拉放狠话，让他好好做人，别再骚扰女人，否则下次就来取他的狗命。说完，马拉打晕了罗恩，眼看他失控想要下死手，安吉娜连忙出手阻拦。两人跑出停车场，刺激的感觉简直太爽了。几天后，互助会如期举行，果然马拉他们的做法起了作用。凯西告诉大家，继父突然变得和蔼可亲，就像变了一个人，不再侵犯他。虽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他希望继父下次别再撞到头了。马拉很欣慰，不忘对凯西开玩笑说，要是继父还敢对你动手动脚，就砸烂他的头。此话一出，团长脸色大变，连忙呼吁大家远离暴力。然而这次马拉却当众反驳了团长的观点，认为事实恰恰相反，大家是时候站起来拿回自己应得的东西。活动结束后，马拉急匆匆要走，在安吉娜的询问下，他说要去解决前男友的问题，有一样东西放在前男友那里，他一直想要拿回来。安吉娜本想陪马拉一同前往，马拉却说情况有点复杂，最后和安吉娜约定好下周四在常去的那家酒吧碰面，成功帮助了凯西，让安吉娜的内心也开始发生变化。她尝试着让自己友善一些，面对小黑的搭话，安吉娜也变得不再那么抵触。就在一切往好的方向发展时，意想不到的事情还是发生了。周四晚上，安吉娜在酒吧等了好久，马拉都没有出现。参加互助会的这天，刚进门，安吉娜就感到气氛有些异常，大家面色凝重，都在小声讨论着什么。从团长口中，安吉娜这才得知马拉竟然死了。团长还是老一套，劝安吉娜冷静，大家在一起可以互相安慰，一起替马拉默哀。无法接受现实的安吉娜哪里听得进团长的废话，恨不得把他狂揍一顿。当然也就只能想想。不久，负责案件的探员出现，希望能从互助团这里获得有用的线索。由于女儿的不幸经历，眼镜叔并不相信警察，甚至当众让探员难堪。安吉娜主动接近探员，为眼镜叔的态度向他道歉，希望探员能多体谅。他想打听马拉的死因，探员只说是谋杀，具体案情按照规定不能透露太多。安吉娜继续问道，马拉死前有没有被人侵犯，是不是和她的前男友有关？虽然探员没有给出回复，但从他的表情来看，似乎默认了安吉娜的猜测。可以肯定的是，马拉的前男友就是凶手，但警方手上并没有实质性证据。马拉的出现让安吉娜灰暗的人生好不容易再次出现光亮，可随着马拉的死去，这仅剩的光也不复存在了。回家途中，安吉娜又遇到3个小混混的纠缠，愤怒中她举刀干掉了对方。当然又是幻觉，安吉娜没有过多理会，而是头也不回地转身离开。这天，安吉娜看到新闻，马拉的前男友由于证据不足，已经被提前释放。这样的结果，安吉娜实在无法接受。她找到探员，希望他能伸张正义，结果却大失所望。探员表示，这起案件很复杂，让真凶逍遥法外，他们也很无奈，毕竟是按照正规程序来的。探员还劝告安吉娜，好人不一定能赢。回到家中，安吉娜只能狂摔东西，发泄心中的愤怒。冷静过后，她做出一个大胆决定，要用自己的方式让罪恶的男人付出代价。她将匕首放进皮带，绑在腿上，故意浓妆艳抹出现在酒吧。果然，安吉娜轻轻松松就引起了马拉前男友的注意。两人来到一处偏僻的小巷，安吉娜俯下身，假装帮男人放松放松。趁他陶醉之际，安吉娜掏出刀子，将男人的下体一分为二。乱棍之下，男人悲惨的领盒饭。等警方发现尸体后，探员自然怀疑到了安吉娜头上，但因为证据不足，警方并不能把她怎么样。互助会上，眼镜叔再一次情绪失控，表示像罗恩那样的人渣就应该受到惩罚，最好能用钢管刺他下面。眼镜叔气到口不择言，但珍妮真的听了进去。复仇的脚步一旦开始，想要停下可就不那么容易了。这天晚上，珍妮假扮成大学生的样子，故意在加油站和罗恩搭讪。尽管上次的教训让罗恩收敛不少，可架不住女人主动，他还是忍不住上钩了。
安吉娜把罗恩骗到地下室，趁他不注意将其打倒，最后用一根钢管结束了罗恩的生命。作案现场和眼镜叔说的一模一样，不过因为证据不足，最后警方还是放了眼镜叔。詹妮弗找到眼镜叔，从对话中得知侮辱他女儿的正是健身教练沃森。起初女儿并不想报警，但眼镜叔相信警察，女儿是在他的劝说下才同意报警的。可没想到警方却弄丢了沃森的 DNA， 最后不仅无法指控他，甚至女儿还被诬陷为放荡的人。眼镜叔告诉安吉娜，他永远忘不了法庭宣判罪犯无罪时女儿脸上的表情，那不是对警察对法律的失望，而是对父亲的失望，是父亲让他相信了警察。听完眼镜叔的控诉，安吉娜决定做些什么。她一路跟踪下班的沃森来到巷子口，准备使出电棍时，却被沃森发现了。果然是练过的人，沃森人高马大，随便几下就把安吉娜放倒，并且用双手死死掐住了她的脖子。估计没想到安吉娜身上还藏着刀，结果沃森出其不意被划伤，这一下彻底惹怒了沃森。他单手将安吉娜举高高之后，再狠狠丢到地上。随后他又野蛮地撕开安吉娜的衣服，想要实施罪恶。就在这时，探员和手下出现，沃森以为遇到了钓鱼执法，气势汹汹地要去理论。见他态度嚣张，探员只好开枪送他上天。警局里，安吉娜正在做笔录。她说自己之所以出现在那里，是在找健身房，结果不小心迷了路。至于身上携带的电棍和刀子，安吉娜也给出了合理的解释。因为以前被人侵害过，所以现在只要出门，她都会随身携带防身武器。似乎不管女警提出什么问题，安吉娜都能自圆其说。可他没想到的是，警方在他身上找到一张小女孩的照片，不是别人，正是第一部中警长的女儿。由此，女警猜出安吉娜就是珍妮弗。串联起种种，警方怀疑最近这几起凶杀案都与安吉娜有关。眼镜叔浑身是血来到警局，说所有人都是他杀的，残害女儿的恶徒已经付出代价。眼镜叔如此牺牲，既解脱了自己，也帮助了珍妮弗。眼镜叔失血过多，没等到救护车便匆匆领了盒饭，这让珍妮弗崩溃不已。她不再寄希望于警察。深夜，安吉娜穿上性感的裙子，带着一包作案工具出了门。她要用自己的方式反抗世界的不公。停车场里，安吉娜遇到了同事小黑，于是故意引诱对方。好在小黑是个君子，也是真的喜欢安吉娜，所以最后逃过一劫。安吉娜高调地出现在路边，试图引人上钩，果然又一个倒霉蛋没经住诱惑。安吉娜故技重施，就在她准备给对方致命一击时，暗中观察的探员连忙出面阻止。可惜安吉娜已经杀疯了，狠狠给了男人一刀。故事最后，安吉娜身穿囚服出现在牢房中，现在心理医生正在给她做最后的评估。想要获得缓释，安吉娜需要定期接受心理治疗。为了自由，安吉娜答应了医生的要求。然而刚走出房间，她就把看不顺眼的女囚狠狠揍了一顿。心理医生听到动静出门查看，却被安吉娜捅了好几刀。可下一秒一切又恢复正常，显然刚才的血腥场景都是幻觉。但这也意味着安吉娜仍有着严重的暴力倾向，一旦回到社会，说不定还会继续未完成的复仇大业。和第一部相比，第三部更像是对人性的反思，对救赎的渴望。此时的女主角已经变成正义的化身，她不再是为自己复仇，而是要杀遍全天下的渣男。本片少了恐怖血腥的桥段，多了灌输女权的部分。不过这种极端的女权，何尝又不是一种病态呢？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的宝子们可以去看一看原片。最后不要忘记3连支持一下哦。